欢迎收看维他命师施以诺的心灵维他命。有一个故事讲到有两位妇人，其中第一位妇人她有一个口头禅叫完了。那特别是在他的先生有的时候工作上出现到一些难题，或他的一个孩子在课业上或是人生上出现一些瓶颈的时候，他在描述的时候常会说，哎呀完了，我先生了怎样怎样，或者啊完了，我孩子怎么样怎么样。他其实不是有心的，可长久下来，他的先生跟他孩子常常听到这样子的话，常常听到他这样的一个转述，久而久之对自己越来越没有信心，后来真的都没有什么很好的表现。可是第二个妇人很不一样，他很喜欢用一些比较正向的一些词来形容自己的家人，即便自己的家人遭到某一些的难题的时候，他都还是想到说，其实不管怎么样，我相信上天还是有他的美意。久而久之，他的一个家人相对而言都比较有自信心一点点，到后来也都有比较好的一个表现。我常喜欢跟人家分享，很多时候我们的话语是带有权柄，是带有影响力的。我觉得有时候很可惜，在我们的传统文化里面有一种莫名的美德。什么样的莫名的美德呢？叫做亏自己的家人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经验，有时候人家赞美我们家人好的时候，或是我们自己提到我们自己的家人的时候，好像都要亏他们一下，不能够讲他太好，都一定要讲他们一些比较不好的地方，或是一些比较不 OK 的地方。为什么呢？来象征这样比较谦虚，来象征这好像是一种谦虚的美德。其实有没有真的很谦虚？也许心里面真的是谦虚的，但是谁规定谦虚的表现一定要用亏自己的家人来做一个呈现？其实有时候我们还是可以赞美我们的家人，甚至在别人面前多赞我们家人。我常有时候很喜欢跟人家分享，有时候我们的一个口头禅会对一个人产生很大的影响。一个很好的口头禅让人家听了以后，可能会自信满满，或是会得到很大的疗愈，他更有他的能量去面对到这个世界上的一些挑战。相对而言，如果我们的口头禅都是很负面的，喜欢讲说哎呀完了惨哦，真的常常听到你这样描述他们的人，也许你是爱他们的，但有一天他们可能会真的很惨。我们的口头禅可能会对我们所爱的人产生很大的影响。亲爱的朋友，我们的言语，我们的口头禅有时候会带来很大的影响力，千万谨慎我们嘴巴所讲出来的话，它可能会对我们自己以及对我们所爱的家人造成很大的影响。施以诺的心灵维他命，关心你的生命。